自负陈凡以续生命薪火，甘为后坤而化心欲为劳。这便是自然界最硬核的爱情图腾——冠斑犀鸟的顶级育儿传奇。今天咱们就来解锁冠斑犀鸟的浪漫与坚韧，看他们如何用蜂巢镌刻忠诚，用舍身守护家邦。冠斑犀鸟是犀鸟科斑犀鸟属的中型鸟类，体长约60到70厘米，体重近1000克，是我国5种犀鸟中最常见的一种，也是自带流量密码最有颜值的一种。它们通体呈黑色的羽毛，泛着金属绿光泽，宛若披了件墨绿锦袍，黄色的巨喙粗壮有力，顶端顶着夸张的盔突，像戴了个迷你金盔。雄鸟盔突上的黑色块斑比雌鸟大得多，堪称雄性专属防伪标识。虽有飞行技能，它们却偏爱在树枝间蹦跶，主食果实，兼吃昆虫，嘴大能装还挑食，非新鲜果实不食，活成了鸟界的精致 boy 和雅致 girl。这种大嘴头盔侠主要分布在印度北部、东南亚及我国云南、广西、西藏的热带森林等地区。对栖息地的要求堪称苛刻，必须是乔木密集的原始林区，周边得有充足的榕树、无花果等果树。在我国，它们的种群曾一度岌岌可危。幸运的是，现如今在保护下得以涅槃重生，成为了热带雨林健康的活指标。正如古人云：“禽鸟之山林之乐”，冠斑犀鸟的存在就是森林生态完好的最佳证明。冠斑犀鸟的爱情走的是长期主义路线，并不是一生一世一双人的童话捆绑。他们以一夫一妻制为主，多数个体常年和同一个伴侣配对，甚至还会连续多年使用同一棵婚房树，堪称鸟界不动产的死忠粉，把愿得一人心，白首不相离的浪漫刻进了基因里。但这份忠诚并非是死心眼儿。如果他们的配偶死亡或连续繁殖失败，他们也会果断再婚，本质上是高配偶忠诚度，而非死板的终身绑定，妥妥的理性浪漫主义者。他们的求偶仪式满是细水长流的温柔，堪比鸟界恋爱教科书。雄鸟会叼着最鲜美的果实、最肥嫩的昆虫当定情礼物，雌鸟满意后，双方就会互相梳理羽毛，用喙轻碰对嘴，时而并肩晒太阳，时而同步蹦跳，降级了人类情侣的牵手散步、共享晚餐。更特别的是，冠斑犀鸟的求偶由雌鸟主导，发情期里，雌鸟会主动追求雄鸟，还掌握着巢殖选择的最终决定权，这在鸟类中实属罕见，活脱脱的鸟界大女主剧本。而真正把这段关系锁死的是那场堪比婚礼加装修加坐月子的封门仪式，没有惊天动地的誓言，却藏着最默契的双向奔赴。而这一切的前提是找到一个神仙婚房。冠斑犀鸟选巢址堪称吹毛求疵，必须是离地7到20米的大树洞，洞口不能太大，以方便后续封堵，周边还得有充足的果树，简直是地段、户型、配套缺一不可。选定后，夫妻2人便开始联手装修，清理洞内杂物，用果泥、树皮混合泥巴做成犀鸟水泥抹墙垫底，你地材料我涂抹，分工明确，配合默契，把树洞打造成温暖安全的育儿巢，完美的诠释了夫妻同心、其利断金的真谛。装修完成后，最震撼的封门大戏便会正式上演。蜂巢仪式并不是雄鸟的强制行为，而是雌鸟主动配合的双向奔赴。雌鸟在钻进树洞产卵后，雄鸟便开始在外奔波，搜集泥巴、果壳、羽毛，然后再一点点地递进洞里。雌鸟则会在内部进行接应，用犀鸟水泥配合自己的唾液，慢慢把洞口磨窄，最后只留一条不到2厘米的窄缝。这条缝刚好够伸出会接食物以及排粪便。更绝的是，雌鸟会在洞内主动换羽，脱落主飞羽的雌鸟就暂时失去了飞行的能力，这就相当于主动切断了自己的退路，把生存权、育儿权完完全全地交给了雄鸟。这是一场豪赌，赌的是信任，赌的是责任。雌鸟赌雄鸟会不离不弃，风雨无阻；雄鸟赌自己能扛下所有压力，养活全家。封门后，雄鸟就成了全家唯一的全职外卖骑手。根据科学家的研究，雄鸟在繁殖期每天要飞行几十公里，往返觅食地和巢树数十次。根据观察，雄鸟曾在413小时内最多喂食过464次。它们的喂食节奏简直可以和城市牛马的上班打卡相媲美。上午9到11点和傍晚5到7点是投喂高峰，中午稍作休整补充体力。
而且喂食频率还会随着雏鸟的成长水涨船高，从初期的 0.5 次一小时逐渐的长到出巢前的 3.6 次一小时，硬生生的把自己累得体重下降，羽毛暗淡，却始终任劳任怨，在所不辞。被封在树洞里的雌鸟虽然过着专人投喂的月子生活，却不是衣来伸手饭来张口的闲人。整个蜂巢期长达89天到93天，在这3个月的时间里，雌鸟要全程负责孵卵和育雏，孵化期约25天。在这期间，它要寸步不离地守护鸟卵。雏鸟破壳后，它会用嗉囊里的食物喂养雏鸟，还会把换下来的羽毛交给雄鸟叼走，以保持巢内的清洁。有趣的是，雌鸟并非完全的与世隔绝，它们偶尔的也会把前半身伸出窄缝，观察外界的情况，以及和雄鸟进行简单的交流。那画面像极了望夫石的鸟界版，而雏鸟的成长速度则堪比火箭式升级，简直是士别3日当刮目相看。雏鸟刚孵化出来时的体重仅26克，比一枚鸡蛋还要轻，眼睛要到9到16日龄才能完全睁开，4日龄时开始长羽毛，33日龄就能全身羽齐。此时它们已经从光秃秃的小肉球变身为了迷你版犀鸟。到了育雏后期，雌鸟会先啄开部分封堵的洞口，飞出巢和雄鸟一起觅食，从全职宝妈变身外卖合伙人，开启双骑手模式。更贴心的是，有些家庭还会搞2次封门，就是把洞口再封窄些，以给还没学会飞的雏鸟打造出双重保险箱，以降低被猛禽、蛇类捕食的风险。雏鸟的出巢时刻通常在上午8到10点，就好像是鸟界的成人礼。雌鸟和雏鸟会共同啄开洞口，雏鸟出巢后会先在附近的树枝上试脚休息，然后再跟着父母振翅飞进森林。有意思的是，出巢的顺序并没有固定规律，有时是雌鸟先出来探路，有时则是雏鸟抢先一步，最后一只雏鸟可能会多逗留2小时，尽显小调皮的本性。更令人惊喜的是，近年来在中国广西恩城保护区还发现了有冠斑犀鸟在喀斯特崖壁的洞穴里营巢，没有老树洞就另辟蹊径，堪称鸟界生存智慧的天花板。而且每年都能有幼鸟成功离巢，他们用实际行动证明办法总比困难多。这种极端的育儿方式是自然选择的高风险高回报策略，利弊分明，却暗藏着生存智慧。好处显而易见，树洞加封堵相当于是移动保险箱，能大幅减少天敌的袭击。雏鸟的存活率能远高于露天筑巢的鸟类，这是趋利避害的本能。雌鸟不用分心觅食，能专心孵卵育雏，还能趁机换羽，实现育儿休整2不误。夫妻分工明确，效率拉满，能在食物匮乏季节集中资源养活后代，完美地诠释出1+1大于2的合作真谛。但代价也致命，一旦雄鸟被捕猎或遭遇意外，树洞里的雌鸟和雏鸟就可能因断粮饿死，堪比一荣俱荣，一损俱损。而且它们对老树的依赖极强，森林的退化会直接打断它们的繁殖链，让婚房变成奢望。而冠斑犀鸟的价值还远不止爱情模范的符号，它们更是热带雨林的关键物种，撑起了生态链的半壁江山。作为主食果实的鸟类，它们就像是森林里的农夫，吞下的果实种子经过消化道处理后会被排出到几十公里外，以帮助榕树、无花果等植物扩散后代，促进森林的更新。正如古诗云，落红不是无情物，化作春泥更护花。他们用自己的方式守护着整片森林的生机。更重要的是，他们对栖息地的高度敏感，让其成为了森林健康的指示灯。只要冠斑犀鸟能稳定的繁殖，就说明这片森林的生态完整，食物充足。如果它们消失，往往就意味着森林已经退化，生态链出现了断裂。这是一叶知秋的生态密码，更是一鸟之林的自然密钥。可惜的是，这位生态功臣曾面临过灭顶之灾，生存状态岌岌可危。栖息地的丧失是他们面临的最大威胁。大量老树的砍伐不仅毁掉了他们的婚房，还破坏了他们的觅食地，让他们无家可归。非法捕猎也屡禁不止，其窥秃被当成了工艺品或传统药材，而猎杀一只育雏期的雄鸟，就相当于同时杀死了雌鸟和雏鸟，让高忠诚度变成了致命软肋。在1998年到2004年间，冠斑犀鸟在广西的大部分历史分布区几乎已经灭绝，很难见到野生的个体。
好在山重水复疑无路，柳暗花明又一村，随着保护力度的加大，转机也正在出现。我国已将冠斑犀鸟列为国家1级保护动物，给它们戴上了法律护身符。广西等地建立了自然保护区，并实施了栖息地修复工程，补植榕树等食物树，让它们的食材库重新充盈。另外也加大了打击盗猎的强度，让非法捕猎者闻风丧胆。与此同时，科技手段也派上了用场，保护区布设的红外相机和声纹设备能实时监测它们种群的动态，实现了科学保护不盲目。经过多年的努力，成效十分显著。广西的冠斑犀鸟种群从约100只增长到了200多只。恩城保护区一对犀鸟已连续7年在同一崖壁筑巢，累计繁育了12只幼鸟。冠斑犀鸟的故事颠覆了我们对爱情和忠诚的刻板认知，他们的爱不是花前月下甜言蜜语的浪漫，而是树洞里的相互托付，风雨中的不离不弃。他们的忠诚不是海誓山盟生死契阔的誓言，而是几百公里的奔波投喂，数月如一日的坚守。雄鸟用数月奔波诠释了责任2字，雌鸟用放弃自由展现了信任的真谛。这种基于生存与合作的关系，比童话更动人，比誓言更坚定。更重要的是，他们还提醒我们，自然界的浪漫从来都不是完美的童话，而是适者生存、智者共赢的智慧。保护冠斑犀鸟本质上就是保护整片热带雨林的生态平衡，是守护人类与自然和谐共生的根基。劝君莫打三春鸟，子在巢中望母归。一棵老树，一对犀鸟，一个被封在树洞里的家庭，这份跨越物种的坚守，值得人类温柔的守护。愿这些大嘴头盔侠能继续在森林里书写爱情的传奇，更愿我们能永远留住这份自然的美好，让鸟界模范夫妻的故事代代相传。